Hello，亲爱的同学，你们好，我是你们的汉语老师妮妮，我来自贵州遵义，这里的特色是有许多美丽的风景以及美味的小吃。如果你喜欢旅游和美食，那么我们可以边学习边讨论。大学毕业后，我考取了对外汉语教师资格证书，有了多年的汉语教学经验。针对于不同的学生，我会采用不同的教学方式，从而达到最好的教学效果，让学习汉语变成一件轻松愉快的事情。如果你喜欢中国美食、中国文化以及中国旅游等，那么我们可以边学习边讨论。总的来说呢，我的课堂是非常有趣以及充满活力的。我是一名有耐心、细心、有责任心的老师，希望在今后的汉语学习中有我伴你成长。